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为我的虚荣心跟你道歉。我真的没想到这件事儿，它会给你带来这么大的伤害，这么多的委屈。我现在说出来了，你还能跟我做朋友吗？当然能了。这件事情只有我们两个人知道就好。既然你这么久了都没有办法把真话说出来，就一定有你不能说的理由，不然谁会愿意说谎呢？还有啊，这个包的事情我已经受过一次委屈了，你就不要再受一次。那你答应我最后一个条件。我答应你，你把还给微微包那张银行卡你告诉我，以后呢我往里面存钱。这个钱本来就不该你还，本来就是我还，这样子我心里就能好受一点。行，说出来就过去了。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干杯。